联盟的集结必须以是非为核心，如果没有是非，我们的集结就是一群乡愿仔、鸟兽，不是人呐、我们对抗的是你讲那群禽兽、野兽，我们对抗的是民选那一群混蛇没有下限的家伙啊！所以咱在做代志，咱要有一个概爽。2025年的时候，台湾付出了巨大的政治代价，我们送给了赖清德一个朝小野大的国会，因为我们的宪政是个总统皇帝制啊，总统有够大呀，一被出冲啥个冲啥，国会不能监督他，没人可以弹劾他，没人可以罢免他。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党外在野大联盟呢，在礼拜五的时候，立文姐呢有到现场去。这一次的这个集结，确实让绿营很不舒服。三立新闻接连大篇幅的报道，党外在野大联盟今晚土城看守所收人员柯文哲、馆长曾丽文等出席。党外在野大联盟当然6月11号成立之后，我们就做了很多的工作，主要是在做组织结构，把相关的资源做调动。党外在野大联盟呢，就好像欧盟一样，各个人员他们都是独立的个体，大家互相共享一个社群，可能甚至没有像欧盟那么的紧密。党外战士代呢，就相当于党外大联盟社群组织的执行机构，主要就是我来帮忙协助一些事务，还有就参与决策来进行相关的工作。党外大联盟的发起人郑丽文委员会在礼拜二6月24号晚上8点正式的跟网红馆长陈之汉，也是党外在野大联盟的共同发起人来一场正式的合体。到时候小弟也会以党外战士代的发起人呢来共同参与，等于是3个发起人来做一个横向的连结。我现在也开始积极的联络相关的当时发起人，这是很重要，因为随着民进党越来越嚣张，赖清德今天针对赖10讲第1讲红线就把它印全部采光，像这样的一种行径，要有一个跨平台整合的状况，其实已经打出了相当漂亮的几仗。第一仗就是除了成立大会之后，我们第一个公开的活动，就是由邓丽文发起人跟共同发起人陈之汉，然后苏伟硕医师一起到了土城看守所的外面来声援柯文哲。那我想这个声援柯文哲很重要，因为蓝的受压迫是大罢免，白的受压迫是柯文哲，所以要先把这个部分贯穿起来。所以我们会在礼拜二的时候正式的进行这样的一个串联，这也是立文姐跟馆长正式第一次的公开面对面的对谈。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信号弹呢，因为党外里面最重要的2个人物之一啊，一个陈之汉代表白营，郑丽文他算是蓝营当中的在野力量。我想我们把这个力量都会汇整起来，团结一切可团结之力量，联合一切可联合之势力嘛。地无分南北，能无分老幼，站独裁站出来，大家一起串联起来。我们这整个在野大联盟，它是一个概念，它也是个意念。我相信第一场郑丽文跟陈之汉的对谈，那肯定是非常非常精彩的。丽文姐的画风跟馆长的画风那是显然不同，这2个凑在一起呢，你想那个火花是什么？党外在野大联盟它的工作有几个，第一，它的终极目标是在2028年终结赖清德，终结民进党的统治。它不是一个革命的联盟，但它绝对是个运动的联盟，它绝对是一个整合所有反对力量的联盟，反对赖清德，反对民进党的联盟。第二个呢，第一站那肯定是7月26号的第一波大罢免，第一波决战。如果823有第二波，那会再投入，再往后推的话，接下来就到2026年进行所谓的地方选举，再往后推的话，就是到2028年终极大决战。看着赖清德这样干，这人还有脸吗？这人就想把台湾全部卷下去。2025年7月26号这一场大罢免，如果赖清德的大罢免是大失败，基本上赖清德也甭想了啦。2026年他必然再败，那大概率赖清德就会变成下半身瘫痪的总统，所以到2028年他大概就稳挂。那这样的话，台湾还有比较大的空间。7月26号这一场大罢免选举，台湾人如果没有集体意识到，这有可能是最后一件选举啊，再来到了2026，你敢把它一起选举吗？他要是这一次国会真拉过半了，2026年会是选举吗？会不会是一个民进党单方面碾压之下的样板投票呢？还会是一般正常的选举吗？如果赖清德在2025年的7月26号大罢免大成功，在紧接着补选他真的取得超过6席，把国会给翻过来的时候，那接下来在地方选举，他可不可以透过修法来改变地方选举？他是可以做到的。所以这里面是相当惊险的。接下来是关关难过关
关过一关不过满盘皆输所以为什么我响应了郑丽文去成立党外在野大联盟？6年来，我虽然经常的在帮忙主持、助讲、上街头运动，但是你应该从来没有看过我正式的去挂一个头衔，参加一个组织，积极的站在最前面第一线去冲刺。我过去5年我从来没有做过这种事情，但是为什么到今年我是下了相当大的决心？丽文姐意思是说，党外在野大联盟就由他们这一些上一辈的作为发起人，那年轻的青壮世代就组成战世代，我们把这个隔开，整个联盟叫党外在野大联盟，然后战世代就作为在野大联盟呢这个核心的发动机来工作来运作。本来是想说那没关系，我就来一样当活动主持人，私底下帮忙 push 帮忙组织帮忙联络。可是在最后的时候我就在想，这个力道够吗？有的时候人要衣装佛要金装，社会行走抬头要有，我总得好像还是要有一个头衔推进某些事情，包括促成丽文姐跟馆长的联盟。当时我们在找所谓的共同发起人的时候，丽文姐一开始找的都是比较学界的比较社运界的这些大佬，我就跟他建议说网红界不能少，而且要有白银背景的人，当然唯一的交集叫陈之汉这个是一定的，所以我就说那不然找馆长好，如果馆长愿意挂名我们这个共同发起人，那这个联盟的力量会大很多。为了这件事情我自己也有做深切的检讨嘛，但是我觉得台湾是大义，个人之荣辱是小利，大义跟小利面前呢，我们要反省，过去我没有自己检视这件事嘛，就今天柯文哲的状况，我们到底是什么样一个样态？那我自己也有反省，在监督的时候，如果我们是一个正常的民主自由法治的一个状态，那基本上柯文哲应该得到公正的审判。没有想到民进党把我们当枪使，我们那些跳出来说哎呀这个这样不行的人，通通变成民进党拿来杀柯文哲打民众党的帮凶。这件事情我是有深刻的反省的，柯文哲有没有错，也应该是给予一个真正公正的司法来做审判，而不是给民进党这一种司法迫害、政治黑牢、压人取供这种行径来审判，这是不对的，把台湾给彻底从头摧毁下一次如果有小草的活动，尤其声援柯文哲的活动，我会到现场，我会在现场再道歉一次。所以我觉得这是党外在野大联盟的精神，为大义不为小利，所以我很积极的去促成丽文姐跟馆长之间的连线，这个连线能够搭得成，还会形成一股旋风，形成一股风暴，对台湾大方向有帮助的事情，对我来讲那就该去做，就是把这事情给办好。有大义者则众人助之今天我从了这个大义，牺牲了我眼前的小利，我个人的荣辱那小事，可是到后来我所得到的更多，大家呢给我更大的力量去做更多事情，而且我也得到了更多的支持。不过有一些事情我有我的底线，对于黄珊珊，对于当年破坏蓝白合的人，我没办法道歉，抱歉。黄珊珊如果对他当年阻止蓝白合这件事情出来公开的道歉，并愿意加入党外大联盟，那我会收回我当年对他的批评指教，并且为他跟他的支持者的感受道歉。但是事情我不认为是错的，就像我对柯文哲道歉，主要是基于我被当枪使这件事情，还有小草感受很差这件事情道歉。即便道歉，我也是是非分得很清楚，我是为感受跟被当枪使这件事道歉。因为我间接害了柯文哲去坐牢，最后不签字是黄珊珊下令的，这个是萧旭晨说的。所以我觉得我们做事情要分清楚是非，党外大联盟的集结也必须以是非为核心如果没有是非，我们的集结就是一群乡愿仔，我们的集结就是一群鸟兽，不是人我们对抗是你讲那群禽兽野兽，我们对抗是明显那一群笨蛇没有下线的家伙所以咱在做代志，咱要有一个概爽，我们要有一个基本的界限，我们要记得框框条条，要很清楚自己在做些什么。所以今天整个台湾现状的困境，事实上就是在2024年的时候，美国在退潮，中国在崛起。面对这样的大事，一开始日韩台非在2024年的时候都是全面倒向美国的，反而是台湾动得比较早。我们送给了赖清德一个 40.05% 的支持度，我们送给了赖清德一个朝小野大的国会，因为我们的宪政是个总统皇帝制总统有够大他要冲啥个冲啥，国会不能监督他，没人可以弹劾他，没人可以罢免他。结论就是什么？到了2025年的时候，台湾付出了巨大的政治代价，而韩国已经动了，整个亲日亲美派以习越彻底崩盘，是以瓦解的形式在崩盘。日本所有亲美势力主要的都土崩瓦解，所以大家老百姓都在想解决方案，而且第一岛链全面在转向。结果我们看到了赖清德这个疯子神经病，赖死讲第一讲就在发神经，馆长是走庶民演讲路线。我们作为半个学者，我们必须要有一个政治的解决方案，如果没有政
政治解决方案，最后一定会产生强冲突、硬冲突，那就是军事解决方案。台湾现在很严重啊，大家都应该站出来，所以我愿意做第一枪。个人的荣辱事小，台湾的未来、两岸的未来，甚至整个东亚第一岛链的未来，这才是事大。馆长这次去大陆看了非常非常的多啊，他也很感叹啊，怎么会搞成这个样子？要和平，不要战争。党外在野大联盟，大家大团结，大家一起来努力。有什么样的一些具体的活动，或者有一些具体的一些事情，追踪一下我们这个党外战世代的脸书。其实从柯文哲这探视这件事情开始，会是整个党外在野大联盟大集结的一个开始。所以我觉得同胞爱团结，团结真有力。